美丽大东北，美食文化顶呱呱。乖乖人不喝威士忌，爱上东北老雪花。各种颜色的皮肤，各种颜色的头发，世界各地人到了东北这嘎达。不管在花都大漠、山城、水寨、兴文呐，都会爱上东北特色嘎不溜脆酱骨架。听我咋地，快吃啊！贼拉好吃东北菜，贼拉到了东北话。呼土豆老窝瓜，呼土豆就是老窝瓜。东北人就呼土豆一老窝瓜。有的人就爱土豆和窝瓜，不只是呼土豆比老窝瓜脸皮好吧，还能呼土豆像老窝瓜。你吃啊，好吃吧？秋林红肠大列巴，山珍野味随便拿，笑归笑，闹归闹，美酒佳肴随便造，山是山，河是河，东北美味一全国，吃到嘴里。我说呀，来天山叫。